Radio， 欢迎收看魔宝龙新一期视频。今天我们来讲一下庭院这个派系。在 EXP 版本里面，庭院是 UP 主最喜欢的派系之一。这个派系不仅后期决战能力非常优秀，而且他们的英雄阵容在全游戏里面也是数一数二的，并且这个派系的 BGM 听上去非常的魔性，非常的上头。本来想视频开头给大家放一段的，但是又担心大家说我水视频，等咱新派系全部介绍完，我高低得出一期视频让大家来听一下。在背景里面，庭院很多英雄都来自于塔楼，和传统的法师老爷不同，庭院的英雄更加偏向于炼金术士，并且他们思想先进，花活很多。只不过这些花活在塔楼老爷眼里，那就是我大塔楼物产丰富，无所不有，你们这些都是奇技淫巧。所以说这些人就打算分出去单干。关于他们的创业历程，大家可以游玩一下 EXP 版本里面的庭院战役。回到游戏里，庭院也真正算得上是一个小塔楼。他们和塔楼一样，你只要有钱，这个派系绝对是杠杠的强。那问题来了，如果没有钱呢？不好意思，没有钱是你的事，不是我庭院的事。特殊建筑方面，除了物资仓库之外，他们还有一个炼金实验室，可以每天给你提供1个木材和矿石。同时他们的1级兵也有一个兵种增产建筑，然后他们的5级兵也是2选1的升级。整体上来看，这个派系就是融合了塔楼的炼金术还有地下的生物技术。不仅有生物技术，地下层的魔力漩涡，庭院这边也是很好的借鉴过来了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塔楼的瞭望塔。正所谓炼金术士可以不好用，但是不能没活。就比如塔楼的那几位，上到皮克杰姆，下到特洛萨，那都是很会整活。而庭院这边，他们主要的花活是他们的战争机械。他们的神器象牙塔除了提高生物产量，提供5000金币之外，每天还给你10个水银，甚至它还可以提升你战争机器200点的生命。至于铁匠铺里面卖的自然就是药剂车，当你学会急救术之后，药剂车就会给你的英雄提供很多的药剂魔法。药剂魔法咱们之前的视频都讲过了，大家在合集上面翻一下。在兵种的构成方面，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，除了像塔楼石像鬼那种的构造体之外，造型奇特的野兽也占着很大的篇幅。作为一个全兵对决，可以和城堡还有上期视频的堡垒掰手腕的强族，他们的底层建设自然也是非常的扎实。首先是1级兵石雕傀儡，和石像鬼相比，它是个1级兵，但是两者速度是一样的。这样的属性在没有升级之前，你可能觉不出很变态。事实也是这样，要想发挥出它真正的战斗力，你还是得第一时间升级。个人感觉升级石雕傀儡的优先级和半人马首领差不多。升级之后，它是卖的最贵的1级兵，售价95金币，数值方面也是非常对得起价格。作为一个1级兵，它有10点的防御，杀伤力也是从1到2变成了1到3，生命值也是来到了11点。然后它还有一个击晕的控制技能，和石化相比，这是一个物理效果。洞穴人表示强烈抗议。升级之后，无论是前期开荒还是后期决战，都有它的一席之地。2级兵叫做炼金侏儒，它的定位和壁垒的战斗矮人一样，是一个后期决战兵种。没有升级之前，它有着阴神女妖一样的浮动杀伤，生命值和速度比强哥厉害一点。它有一个再生特技，每回合可以恢复7点生命值。这个特技有了之后，和有了一个特技一样，前期开荒分队卡位的话是有那么一点用，到了后期就完全可以忽略不计。升级之后，售价155金币，杀伤力来到了3到4，生命值来到了20点。这样的属性是要强于战斗矮人的，但是它和矮人一样，你在前期开荒的时候，由于它只有5点的速度，基本上是帮不到什么忙的。真正大放异彩的，那只能是后期决战了。这位走路顺拐的兵种叫做火蜥蜴，它是一个2格兵，售价210金币。属性方面，它的攻防只有6点，杀伤力倒是不低，有4到6，生命值24点，速度4点。不用我多说，又是一个开荒帮不上忙的兵种。它有一个火系免疫的特技，尽管看上去着实不好用，但是呢，它有一个特长英雄。这个英雄带领的火蜥蜴并不是按照等级提升攻防，至于什么效果，咱们视频后面会讲。升了级之后，杀伤力恒定了，速度提升了2点，生命值也提升了3点。尽管杀伤力在3级兵里面属于最高的，但是它的攻防总和依然和飘飘一样，也是14点，真是个没出息东西啊，万能废。看到这里，想必大家也心中有数了。庭院这个派系开荒也并不是很强，因为他们的前3级兵和沙堡一样，是3个傻大个，一个远程没有。所以说，如果要开荒，还是要尽快的出4级兵火枪手。火枪手这个兵种产量是每周5个，作为一个远程兵，它相当的称职。
在射击的时候可以忽略掉目标15%的防御。除此之外，30点的生命值也要比没有升级的美杜莎和法爷肉一点。尽管速度只有4点，小有劣势，但是它强劲的杀伤力很好的弥补了这一缺点。对于 UP 主而言，这简直就是一个梦中情缘。但是他们也不是没有弱点，由于庭院的前3级兵都肉得出奇，所以说在实战当中，火枪手一般是第一个被击火的目标。尽管他的生命只有30点，但是呢也是不抗造。升了级之后的步枪手速度来到了6点，在远程兵里面已经不算慢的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庭院的火枪在背景里面和工厂的枪手是一类人。当大家觉得工厂的枪手不够格成为6级兵的时候，实际上在背景里面他们撑死就是个4级兵。5级兵是庭院的一大核心，叫做陆行鸟。虽然被称作核心，但是呢不砸钱它是成不了的。就像UP主每天做视频，大家不赏2个币，我是没有动力的。大家在看了陆行鸟的属性之后，会由衷的感觉，就这还核心吗？可以说在没有升级之前，除了土元素，你找不出任何一个比它还弱的5级兵。但是升级之后就不一样了，它有2项升级，你选择了第一个就不能再选择第二个。第一个是偏向于防御的战斗巨鸟，售价750金币，70点的生命值，外加17点防御。特技方面它也是非常的多，不仅有抗魔光环，而且受到魔法攻击伤害降低1/3，受到物理攻击伤害降低25%。同时它被屠戮成性加持着，而且免疫恐惧。当你选择防御的时候，会额外增加5点防御。到了后期决战，这就是一个绝顶的肉盾，但美中不足的是，这个肉盾只有肉，它的输出还是非常的低。如果你要走输出路线，建议选择华丽巨鸟，它拥有双击技能，而且攻击力达到了17点。除此之外，它也是加持着屠戮成性。如果和7级兵对战的话，华丽巨鸟的输出要超过一个古龙。尽管看上去非常的完美，但是华丽巨鸟有一个隐藏的debuff，那就是这个部队是无法反击的。这个无法反击不是不受反击，是他自己不能反击。尽管小有瑕疵，但是呢，基本上 UP 主还是选择华丽巨鸟作为新的升级。这位属性比较夸张的兵种叫做曼陀罗。作为一个6级兵，它有高达20点的攻击，但是只有8点防御。除此之外，它的杀伤力浮动也不是一般的大。它的特技是在战斗开始的时候，可以在自身的周围召唤缠身藤。召唤物的组数取决于曼陀罗身边的空地数量。这个兵种非常依赖于战术。如果你的英雄开局有战术，把它往前挪2步的话，它最多可以召唤6组缠身藤。缠身藤是一个1级兵，你在庭院里面无法购买。它的属性是这样的，这个战斗力实际上比小怪物还要差，但由于它是一个召唤物，而且它还有老树的残根魔法，无论是骗反击、吸引仇恨，还是限制敌方部队的行动都非常有效。前面的曼陀罗虽然能召唤出缠身藤，但是它本身十分脆弱。这个兵种也是要第一时间升级的类型。升级之后，它会了远程攻击，虽然弹药量只有4发，但是它浮动的杀伤力，即使是取一个中位数的话，伤害也非常不俗。这是一个典型的 PVE 兵种。如果是 PVP 的话，可能它的召唤物还没有开始行动，你就一个火球全部报销了。它可以在战斗开始的时候召唤绞杀藤，这个绞杀藤是缠身藤的升级模式。除此之外，它还可以释放再生魔法，可以手动的复活你的绞杀藤、缠身藤还有壁垒的老树。这个兵种如果你是打电脑的话，它比一些小7级兵还要好用。这是升级之后的绞杀藤，虽然生命值还是2点，但是杀伤力来到了2到3。像这样的小型单位，它只要没有被 AOE 波及到，哪怕是牺牲掉敌方的一个攻击频率，都是非常赚的。这个时候地狱的火猴子有话说啊，之前想不起我来，现在知道我的好了吧？最后是庭院的顶级兵异形龙。这个兵种你单看造型你就知道它的颈椎不是很好。说到这个颈椎，咱们笑话，魔暴龙的派系介绍视频什么时候加过广告？大家放心看就完事了。异形龙在没有升级之前，它的速度只有9点，杀伤力也不如赤龙和绿龙。看到这里，大家想必也明白了，庭院的所有兵种都极其依赖于升级，但偏偏这个派系，他们一些升级都非常的苛刻，不仅价格方面狮子大开口，而且他们也像据点的狼骑和大耳怪一样，一个高级兵的升级建筑，它居然需要低级兵的升级。异形龙在没有升级之前，它的待遇和古龙差不多，不过万幸的是，升了级之后，它确实非常的支棱。尽管在属性方面它还比不上金龙，但是呢，它是靠特技吃饭的。它除了有圣龙的招牌技能恐惧之外，它还有25%的概率在攻击之后消灭目标1/5的数量。
正是有了这个技能，庭院的全兵才可以和堡垒城堡摆摆手腕，并且由于这个单位它可以恐惧敌方部队，所以说在玩庭院的时候出现恐吓术，你学一个也未尝不可。士气减3外加恐惧，那真的是让敌方一轮都有好几个动不了。讲完了优点，咱们来看一下缺点。这个炸波龙的售价是4500金币。庭院在分家之后，他好习惯没学，坏毛病学了一堆。首先，他基本上是所有部队不升级用不了；其次就是他的部队的战斗力全是用金币砸出来的。综上所述，要玩好庭院还是有不小难度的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接触 EXP 版本，你还是不要首发庭院为好。最后咱们来看一下庭院的英雄。庭院的兵种特和元素城差不多，它们都是固定的加成。就比如这位特长陆行鸟的奥克，它可以使所有的陆行鸟速度加1，如果你升级战斗巨鸟的话，它可以提升抗魔光环的范围，并且使这个概率变成 33%。如果选择的是偏向攻击的华丽巨鸟，可以使华丽巨鸟的士气加2。陆行鸟是庭院的核心和后期决战的主力，而奥克开局带的是防御和进攻。仅就特长和初始技能而言，它就已经是一个中上游的兵种特了。药剂师特卡巴耶，别的派系学急救都图一乐，真要急救还得看咱庭院。学习急救术之后，如果你有药剂车，可以释放药剂魔法。而卡巴耶的特长就是，如果你给正义阵营的单位释放药水魔法，会增加额外的1点士气；如果给中立阵营的话，它可以提升1点运气。这个加成虽然不大，但是有效。如果你是一个急救术爱好者的话，强烈建议选择它首发。火枪手特坎宁，这是 UP 主最喜欢的庭院英雄。庭院这个派系和沙堡一样，他的前3级兵全是近战，并且他的前3级兵你不升级之前战斗力非常的一般，这个时候要想开荒就依赖于扎实可靠的火枪手了。坎宁的优点就是他开局就带着火枪手，而且还有一个终极剑术。特技方面，除了按等级增加火枪手攻防之外，还可以额外增加5发弹药。另外，火枪手在庭院里面的核心地位是无可置疑的。除了坎宁之外，这位卢米埃尔也是火枪手特，他带领的火枪手可以在战斗当中随机释放埋设地雷、流沙陷阱或者大力神盾。该局也有一个剑术，并且初始魔法是埋设地雷。要不是埋设地雷这个魔法过于的没出些东西啊，完了废。前期开荒的时候你买出去用用还是不错的。大家全体起立，这位可能是全游戏里面最强的英雄，没有之一。他是名副其实的外交术特，而且开局还带着后勤学。关于敌意值系统，我也是专门出过视频。这个降低中立生物2点敌意值的特技，相当于你开局就有高级外交术。在你学到高级外交术之后，敌意值再降3点。如果你部队当中有和攻击目标一样的生物，还可以再降低1点敌意。如果你的部队战斗力要大大的超过攻击目标，也会降低1点敌意。这样的话，一共能够降低7点。如果你再有外交加斗篷的话，再降低1点。基本上这一套流程下来，除了死不投降型的野怪，他们都会选择投降。有了折耳的存在，庭院就算是上手难度再高，它也是一个强族。难度高哪里高了？这么大的一个折耳，你们看不到吗？相信在介绍完了之后，肯定会有评论说，这个又破坏平衡了。觉得破坏平衡的话，你不选就完事了。就像UP主在玩庭院的时候，从来没选过折耳，都是选择火枪手特。但庭院也有属于自己的匹克杰姆，他就是石像傀儡特拉菲斯。开局幸运加理财，这很匹克杰姆。虽然初始技能小有瑕疵，但是他初始的魔法是修复。这个魔法是可以修复构造体的，包括塔楼的石像鬼还有石人。某一天，拉菲斯冲了上去，直接揪住了匹克杰姆的衣领，就他妈你叫蝙蝠侠呀！匹克杰姆表示，这个构造体要以和为贵，要讲武德。这位就更是重量级，他是曼托罗特奥弗里斯。看到这里，实际上庭院它不应该叫小塔楼，而是塔楼应该叫小庭院。这英雄的阵容和塔楼完全不是一个概念。前面我们说了，要想用曼陀罗这个兵种，你最好得有个战术。作为兵种特，奥弗里斯也是开局就带着战术，除了战术之外，人家也有个外交术。这你找谁说理去？除了有个外交特之外，人家还有个开局带外交术的英雄。还记不记得视频开头 UP 主说的，你只要有钱，这个庭院绝对是很强。这个强有2方面的意思，首先他的兵种虽然很强，但是卖得很贵。其次就是外交术也是砸钱的，你必须有钱才可以稳定的招降野怪。这位是和上期霍格王子并称最强外援2人组的迪奥福斯特。他的特长是每天可以提供1个木材和矿石，每升7级提供的数量增加1个。除此之外，他还有一个终极理财术。他和矮人的霍格王子真正意义上的贯彻了一件事，
能用金币变强的种族，他都不会是个弱族。这位颜值非常高的奥迪，他的初始技能则比较抽象，在以前的版本急救术和学习能力没有加强的前提下，这个英雄高低得是4大天王里面的第5个。不过现在一切都不一样了，庭院人家本来就是玩急救术的，学习能力还可以教会你原力魔法，并且奥迪开局的侏儒怪数量也非常的多。尽管它的质量在庭院里面基本倒数，但是呢，不得不承认，确实是有2把刷子。这位是照相机特米迪格拉维亚。照相机这个机械你在庭院的铁匠铺里面买不到，它的特技就是可以给敌方的部队拍照，拍照的目标会降低最大生命值。鬼龙表示，到底是时代变了，我引以为傲的特技这个照相机就能实现。魔相机的生命值非常低，尽管为了平衡性考虑，它一局的拍照次数是有限制的，但是以魔相机的仇恨值来看，这个担心实属多余。笑死，没有照相机能够在胶卷用完之前还活着。所以说这个英雄他的特长你可以近似理解为开局带了一个魔相机，至于他的特技内容那是查无此技。理财特沃甘德西，他的特技是每升1级额外增加50个金币。搞钱方面，罗达哈特和他一比都属于经济学不及格的。庭院的很多英雄，如果你玩塔楼的时候买出来当外援，那绝对可以解塔楼的很多燃眉之急。塔楼正统在庭院了，属于是。火蜥蜴特尼法法恩，他的特长是你的英雄在带领火蜥蜴的时候，可以给火蜥蜴释放增益的火系魔法。如果给火蜥蜴套烈火神盾的话，它会拥有士气高涨，增加2点速度，并且在攻击的时候有33%的概率释放献祭。不得不说，这个英雄为烈火神盾找到了真正的出路。当然，这如此巨大的增效只局限于火蜥蜴这一个兵种。干扰术特哈内斯特，他的干扰术不占格子，但是呢，减少的力量只有15%。开局带着抗魔大法，并且还有一个初级抵抗力，魔抗界的第3位扛把子。另外补充一点，他也可以学习干扰术。干扰术学习之后的效果是和特长叠加的。正所谓壁垒的吉塞尔只图一乐，真要干扰还得看咱哈内斯特。游戏里面真正的末日特迪克塔努斯，他的特长非常简单粗暴，就是在释放火系魔法时，每一级提升5%的杀伤力。如果他升到20级，你释放火系攻击魔法的话，就相当于伤害翻倍。再算上魔力的话，那输出真的是非常壮观。这也是 UP 主最喜欢的庭院法师英雄。但是这个英雄遗传了异教徒的一些毛病，除了开局用不了他携带的魔法之外，一切都挺好的。庭院战役的主角叶卡捷琳娜，作为主角，她相当的有排面，开局就带着和平之歌，并且在释放的时候也是默认最高级。和平之歌魔法我在之前的视频里面也讲过，大家可以翻一下合集上面的视频。被和平之歌作用的目标它无法攻击，并且会不由自主地向相邻的友军移动，和丧心病狂一样，也是一个范围法术。最后一位那更是个重量级，他叫扎泽潘。他的特长非常简单粗暴，相较于黑球，概率抗魔还有概率降低魔法伤害不会被消除。尽管这样，这个特长依然很有含金量。这就是庭院的兵种还有英雄的介绍，无论是具体的数值还是英雄阵容，都对得起大塔楼的评价。但是这个派系上手难度非常的高，那么有没有一个派系一旦他的顶级兵出现之后就可以解放双手，游戏结束呢？本期视频点赞加投币过万，咱们尽快奉上。想必大家已经猜到了，它就是深受玩家好评的梦境派系。那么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，谢谢朋友们。